而疫情影响，在外头到处送信的邮务室也是高风险群。指挥中心宣布把邮务室列为第七类接种对象。今天下午，高雄第一天替邮务室施打莫德纳疫苗，目前先针对第一线投递人员已经施打了350个人。接下来一个礼拜，总共会有1300位邮务室注射疫苗。不过有邮务室就说，尽管疫情趋缓，但是这一个礼拜以来，他们已经遇到好多民众根本不戴口罩就出门收包裹，也让他们觉得很害怕。